讲钱包点清了，你就会当准备好势啊？你是不是在搞我创治啊？我咧想哦，你应该袂连家己哦，放生遐尼侪年，亲生查某囝的性命拢无爱顾啦，吼！阿伯，阿伯，袂当休息！你是想拄只狗，实在无搞性命？张老板，我见过你，你唔当上海奶茶，奶茶那真正有安怎？你嘛什么物件拢摕袂着？到今嘛这个时阵，你搁跟我呛啥？你今嘛就当跟我呛啥？那伊就代表讲哦，你根本就不要紧，你这个无缘的查某囝。好啊，那安尼哦，我就给你两个哦，绝对无缘啊！我唔是跟你呛啥。我是赵杰，拜托，我拜托你，千万唔通伤害奶茶。看起来你的头壳还阁无变到遐严重呢。卡输奶茶闹啥物死甲吵，天天卖讲话。听我讲，当我去交钱的时阵，同一个时间，你嘛要把奶茶带到位。到时阵，咱一手交钱，一手把奶茶交我。想袂到你这个哦，去予人放生的查某囝，阁真有价值嘞！只要把你搬出来，就是因哦，就马上变成我手头的家底红啊！现在我安怎算？我要报警！玉如姐，你好，我等足久的呢，赶紧抓走！有人惊你笑步啦，想要来跟你做伴啊！赶紧抓你吧！玉如姐，你讲话啊！我会记得哦，你平常是足够的啊，足爱在遐讲东讲西啊。那换你抓来，我跟你无啥物话通讲啦。我敢若希望你会当赶紧回头。你妈才想要做好人，小曼啊！哦，拢是你，是你哦，为一个又搁一个大变好啊！还唔过算乎我一届又搁一届失望，你安尼哦，把我骗到地方死，你即马竟然跟我这边跟我遮下！我敢若希望，希望安怎？拢已经无重要。你若是哦肯乖乖听话，把所有的罪拢担落来，我即马敢有需要等你走哈？我就是知影我做唔对，我唔对，苦苦你回头，回头就回头啊！为什么是你跟我遵守啊？讲你这个假先生啊，什么时阵才要开嘴的来替蔡玉如求情啊？郑华华坚持我跟你一个人去赴约，我绝对袂用个替奶茶的性命来跟算账。您等一等消息，我的平安跟奶茶带回去。老爸来也袂啦，你先对我行。你有要紧无？我要过干的。你哪只讲啊？讲环环无爱听的话，家己切去，到时阵家己拍到重伤，咱要离开搁较困难安尼。我无重要，重要是你啦。我就是超过伊切去，我伫想办法，要让你平安离开这。这什么意思啊？
要逼伊拍我。他因无看的时阵，王姐，把你手的锁挂断啊！进来，你的手给我。进来，啊，不过你的手，无紧啊，进来，啊，把握时间，进来啦。做的时间拢已经到啊，周时恁竟然还袂来，看起来伊根本哦无甲你这个查某囝安慰哦，当作一回事啦。伊绝对袂来的啦，我已经甲阿伯讲过啊，伊会听我的。啊，不过你想要等嘛会当等啊，只不过来的可能是警察，你要走嘛走袂过。你即马敢威胁我是？周时恁总算是来。无算话啊！谁知影你会相信我讲的话？安尼哦，就是你误着啊啦！你看你啊，糊涂到有够个人怨的，就算我留你一命，嘛是拖累你的亲人呢。归去啦，我当作做功德啦，提早给你解脱。你阿哥是我来杀，我出去。给你当啥干？你的心肝竟然这样隆重！我真正就后悔，这世人是谁你？奶茶，奶茶，你干嘛这样？有受伤吧？我无代志，拄只蔡如总来给我救。阿唔过，阿唔过会受重伤安尼？不要紧，我先叫救护车。手巾包起，进来。
啊，无你会甲我做伙搬落去亲戚去？唔捌，我绝对唔捌。就放开！我不会，我不会，就叫你偷偷走啦。可是讲你真正是我的爸爸，那安尼你的命可嘛是我的代志。而且我无希望你为着我牺牲，你若是为着我牺牲，我嘛无想要活的啊。妹妹，别哭。你把我给惊到，那不我已经站不住。妈，我无准备跟你道别，我一定跟你出去。你等我，你等我。杨成哥，我是站不住。你为着要救我，甲因等咧，家去找环环。你敢知影，安尼足危险的，你哪会当家己去啊？你袂当做这了无安全的代志。我一世人，对不起，我行太侪太侪啊。顾有你妈妈的感情，我一世人无法度过行。阿不过你，我一定要好好保护你。就算我用我一条性命去换，我嘛一定爱你平安回来。你莫艰苦，就算讲我一直都唔知我的亲生爸爸是啥物人，阿不过我的心嘛无忘过。你是把你安尼讲，我感觉对你都亏欠。你这么善良，这么大心，我唔知有偌好运，我才会当有你这个查某囝。阿唔过我今年，今年这么啊残忍，搁甲你等的，完全我无尽着做老爸责任，我欠你，我一生一文拢还袂清。你莫安尼讲啊！你还唔知我是你的查某囝正情，你嘛对我足好个啊，我嘛足感谢你个。其实我常常拢在想，假使讲我的爸爸甲你同款，安尼唔知偌好。你敢愿意原谅我？你敢真心？真心为另外一个老爸。